大家好，今天我们来看内力前站三房。好，现在我们在他的客厅。好，现在我们先来看他的阳台。好，现在我们回到客厅。好，我们来看他另外一边的饭厅。好，我们来看他的厨房。好，这里是他的厨房。好，现在我们来看厨房旁边的后阳台。好，我们回到厨房，我们再回到刚刚的走道。好，现在我们来看他的卧室，还有他的卫浴间。我们先来看他的次卧。好，现在我们来看他的另外旁边的卧室。好，好，现在我们来看他的卫浴间。好，最后我们来看他的主卧。我们先来看主卧的房间。好，最后我们来看主卧的卫浴间。好，我们再回到主卧。好，我们直接回到他的客厅。